徐杰生日收到三大礼物，国际蓝联送来真挚祝福，杜锋愿意重点培养给机会，广厦少帅不吝赞美之词，将收获更好的成长环境。在广东男篮风雨飘摇之际，徐杰迎来了自己22岁的生日。今年的生日他是跟队内几位年轻球员一起度过的，球队目前身处困境，队友们的心情并不是特别好。少年老成的徐杰在广东最艰难的时刻接连站了出来，他成为了球队这段时间最大的收获。对于杜锋指导来说，徐杰的快速成长让他收获了信心，球队接下来还有翻身的资本。在生日这天，国际蓝联亲自发来了生日祝福，这位22岁的年轻后卫备受关注。而徐杰则是在面对广厦的比赛中狂砍30分，这是他送给自己最好的礼物。赛后广厦少帅也不吝赞美之词，盛赞徐杰。这两个事件是徐杰今年生日收到最好的礼物。而杜锋指导则是做出了承诺，在赛后的新闻发布会当中，他已经明确表态，在球队输球的这段时间里，只要徐杰能够成长起来，球队的输球就是有价值的。在外援还没有到位，而且赵睿受伤的情况下，徐杰可以独当一面，他将会收获更好的成长环境。在接下来的这几场比赛当中，他很有可能会成为球队后场的一把手。这位年轻的优秀后卫已经成为了许多年轻球员的榜样，他在私底下比其他人更加努力刻苦，他的实力也正在逐渐赢得对手的尊重。这个生日虽然没有以往热闹，但他却收获了成为顶级后卫的机会。